Hello， 大家好，我是 Julia 小猪，欢迎大家收看我的频道 Julia View。今天呢，我们讨论一个很重要啊，简单的讨论一些很重要，但是呢，又是我们每天可能都会面对的一个问题，就是关于情绪的控制。因为其实，在昨天是中午的时候因为我当时跟我先生，我们正在外面，因为他呢，业余爱好比较喜欢这个跆拳道。所以他当时呢，因为在做这个跆拳道，就都是小朋友比较多了，也有成年人一个比赛的裁判，所以现场呢，我也在帮忙拍一些照片呐、然后呢，也是看了很多这个练跆拳道的小朋友，也觉得非常开心的一件事情，但是在这个过程中呢，因为正好就接到了电话，就告诉我，因为我参与很多这种社区的活动，那其中呢，可能就是有了一些有关的这些这个团队讨论的一些问题。那当时我看到了这个问题之后呢，也是出现了一个比较，因为大家都知道，只要这个超过三个人的地方那肯定会有一些这个团队沟通啊，或者说是一些信息的这个传达可能之间的一些不对等那这个过程中呢，其实对于我们去应对这种紧急的情况呢，是非常非常需要我们有一个稳定的情绪但是其实我就回顾在几年前因为前面我也做了一些关于情绪极简的分析如果是那个情况下，当我没有很好的去学习去了解我自己的情绪，并且去学会去控制的话我一般遇到这种情况的反应，就第一我会心慌就很紧张，尤其呢当我遇到的是被别人误解，甚至是可能被别人造谣诋毁因为人多了之后呢，肯定会有一些，比如说 A 告诉 B B 再告诉 C 再告诉 D， 那最后这个E 听到了这个 D 告诉他的这个信息，可能和 A 讲的就是完完全全是大相径庭，甚至是相反的所以在这个团队沟通里面，其实这个沟通的渠道也是非常的重要的，而且是你要信任对，就是信任正确的人吧。那如果是此前，当我遇到就是觉得我的初心是完全很善意的，然后呢也是传达了很这个为了这个整体团队好的这样的一个信息，但如果说被别人去误解，甚至是这个造谣或者说是诬陷这种事情，那一旦发生了之后，其实对于我们这种很在乎自己个人声誉的一些就是相对比较正直的一些人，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刺激。那这种情况下，我们就会身体有一些反应，比如说我们会情绪比较激动我无法注意力那作为我来讲，我比较知道在这种情况下，往往我会比较心慌就心里面会特别特别堵得慌，特别不舒服但是其实从昨天这个事情发生到现在，已经是刚刚已经过了24个小时。那这个过程我这中间我还去见了两个朋友，因为有一个朋友他是马上到西安去读书，那我要去跟他送行其实也是要保持很好的一个状态，毕竟人家要离开嘛，我们也需要大家更多的聊一些愉快的事情。那另外一个朋友呢，他从东岸又回到 LA 这边，那我们也很久没有见了，正好呢他们两个位置离得不远，那我就跟第二个朋友也约一下见面，也聊一聊他最近的一些情况，而且呢也是最近他也收到了这个求婚所以说我也需要有很好的状态去跟他们见面。那此前我认为可能我需要去进行刻意的控制，但是从昨天到现在，我感觉我的内心是非常的平静而我觉得我如何去做到了这个平静，就是我学会去了解到底这个事情带给我的这个情绪是不是因为我自己造成的，或者说这个事情的结果是不是因为我造成的。当我非常客观，因为在我刚了解那个情况，当然我这个在参加活动的同时还尽快去跟有关的这些人员进行沟通大概了解是怎么样一回事我非常的清楚，尽管可能这件事情大家可能对我是有误解的，但是它并不是由我来造成的是在这个过程中可能有其他人这个传达的这个信息不是很准确大家也许未必会责怪我，但是我只是有这个担心。那当我把这个事情以及这个事情可能对我带来这个影响把它给分开来看当然这个说对我的情绪一点点没有影响是不可能的，但是当我去这样认为的时候，基本上我的情绪是非常的平静，而且呢包括可能昨天晚上在临睡觉的时候躺在床上，可能多多少少想一想，如果是这样如果是那样那现在是可能因为当事情刚发生不是一个最佳的解释的时间，可能要等一段时间，等大家都平静了可能才能听得进去实际的这个
信息啊。所以说呢，我当时的判断就是觉得这个时候最好是我什么都不要讲，也什么也不要说啊，因为我非常清楚我的意图是完全很清晰的，而且也都是非常的这个正面的，我并没有任何其他的这个意思。而且呢，如果是了解我的人啊，在团队里面啊，也了解我的这个做事方式的话，他们也会非常的清楚什么样的话才可能是从我嘴里说出来，什么是不是的啊。所以这个时候当我非常的清楚我所面对的群体他们的反应是什么，包括我自己后续可能会面临什么样的这种这个问题，那这个时候我的这个状态没有太大的这个变化。直到昨天晚上的话呢，因为在睡觉前那个躺在床上，你多多少少脑子都会过一些信息，我在想啊，如果这件事情比如说过了几天之后它大概会是个什么样的状况，那我又应该以什么样的这个方式去解决，那这里面有没有我 handle 不了解决不了的这个情况，那我想象了各种情况，基本上我都是能够 handle 能够去解决的啊。然后我就正常的这个睡觉啊，早上起来之后呢，我脑子里已经不怎么会让这件事情占据我脑子太多的这个空间。而且正好昨天呢也是跟朋友也聊了很多，因为他们有的是马上到东岸呢，他有些新的这个打算呢，对吧，有很多新的生活的这种计划。那从东岸回来的朋友他也我们也聊起来他未来的这种生活的这种状态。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呢，其实我并没有因为前面发生这件事情的情绪呢对我造成和其他人相处沟通的这个影响。但是其实在大概我觉得至少两年前我都不太能够做到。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跟我这两年呢，第一呢我有意识的去学习一些心理学啊，去了解，其实我学习的最主要的目的呢是了解我自己，了解我的情绪，了解我自己可以怎么让我生活的这个状态呢让可以保持在一个平等的这个状态。那同时呢，其实这个过程中我也会分享一些跟我的朋友，包括有时候解决他们的问题，可能跟这个自己的小家庭啊情侣之间呢、或者说是跟他的父母之间啊，甚至有的是跟孩子之间。那这个过程中其实只要我们掌握一个非常非常简单的方法我们就不太容易被别人或者说跟我们本身意图有关的这个事件本身呢无关的这个事情在短时间内给我们一个巨大的这个影响啊。这个听起来可能有点拗口啊，其实简单的来说就是我们如何尽可能的让这个情绪在遇到一个比如说突发的这个事件，或者说呢一个比较有负面的情绪传达出来的这样的一个事件的时候，我们可以更好的做好自我的控制。因为只有这样我们的大脑呢才是比较清楚的那我们在这个清楚的这个大脑的支配下，我们下一步所做出的这个所有的决定，包括有关的行为，包括我们所传达出来的语言呢才是比较理智的无论我们去面对的是朋友啊同事啊或者是客户啊，更重要的是我们自己的这个家人，我们必须要非常的清楚去了解哪些是事件本身带来的影响，而哪些是这个事件发生了之后它对于我们的情绪产生的这个影响因为这个事情我们是无法控制的也不要尝试去这个刻意的控制它，但是我们唯一能控制的是我们自己的情绪，就是让我们在一个比较积极比较正面比较理智的状态下呢去思考下一步的这个问题所以说呢也是利用今天的这个视频在因为是周六发生了，今天是星期天我就把我自己在过去24个小时当遇到了一个突发的事件我自己的感受呢把它记录下，因为再过两天我的感受就不是这个样子了所以说呢也是希望对于一些朋友，不管说我们现在可能无论是跟家人呢跟朋友，或者说在工作上遇到一些呢可能比较这个突发的这种棘手的一些问题，那这个时候我们如何呢至少做好一个最佳的自己做一个更好的准备，然后呢我们才会更加理智的去面对后面可能的我们需要去解决的这些具体的这些事情。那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分享还有订阅我的频道 JuliaView， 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